母亲节相关模范母亲的报道，要来看到今年80多岁的柳素梅，今年是荣获永和区公所表扬为模范母亲。获奖的她一直很谦虚的说，这是妈妈的职责，和其他的妈妈都是一样的。而她担任里长的长子柳淑云则是说，妈妈含辛茹苦抚养5个孩子长大，真的是非常的辛苦，不但要向妈妈来说声谢谢，更是要向全天下的母亲说声辛苦您了，祝福母亲节快乐。柳淑梅和家人一起拍的合照真的是让人感觉到洋溢着满满的幸福感。柳淑梅和先生结婚后生养了3男2女5个孩子，当年的一家人生活支出还有读书的注册费，想起这段日子，长子柳淑云说，真的要感谢妈妈的付出。感谢妈妈这不止 辛苦的把我们这些小孩啊养大啊，这么60年了、我们大家这些兄弟姐妹啊，事业都还有一点点小成就哈、也不算成就了，还好啦。那这都是妈妈，这样子一点一点把我们拉拔大、啊。那时候真的是苦不能苦孩子，穷不能穷教育，夫妻俩打拼就是为了孩子们的将来。而在孩子们长大成人组织家庭后，也以服务地方的热情来鼓励长子柳淑云参选里长。怎么会想说去当志工队？他就想说年纪大一点啦、也是一种活动嘛，就还可以交一些朋友。大家比较热闹一点。那你这样像你这样子做志工队做了多久？差不多快2年。我们和平里有和平里之收嘛，都在那边帮忙。和平里比较多了。柳淑梅的年纪已经80多岁了，但看起来比实际年龄要年轻很多。柳妈妈也和大家来分享她的年轻秘诀，一家人开心的和睦相处，带来好心情就是最好的秘方。中嘉新北新闻永和采访报道。